Hello， 欢迎收看涛哥测评。那么众所周知，我第一喜欢的假面骑士呢是凯伍，但是第二喜欢呢就是甲斗了。那么正好呢，最近也是收了一些甲斗的变身器，我们就来补完一下相关的测评。那么我们今天呢，来大家看一下这款 Complete Section Modification CSM 的黑甲斗，它的包装盒呢正面是这样，然后呢背面大概就是这样，也是系列一贯的这种包装风格。在侧面呢，可以看到它这个图案也是黑甲斗胸口那个图案，还是非常漂亮的。那么把上面的盒子打开来之后呢，可以看到也是一贯的惯例，可以通过这个透明的开窗看到里面的这个内容物。那么把上面这个部分拿开来之后呢，里面就是腰带的本体了。它的内容物呢也是跟普通的甲斗腰带都是差不多的。那这边呢是有两个腰带的侧扣，然后呢这里面装着的就是这个黑甲斗腰带的本体，然后下面呢这个地方就是腰带了。经过一番简单的组装之后呢，黑甲斗的腰带就算是装完了。那么我们可以跟普通甲斗的腰带来进行一下对比。那你可以看到它们呢，正面的面板涂装是有不同的，这个地方是这种橙黄色，然后这个地方是普通的黄色。它的按钮呢，这个是黑色，那这个呢就是金属红色。但是其他方面呢，二者基本上来说是没有什么差距的，因为它们这个本身嘛，这两款产品就是一个换色冲突，所以说没啥特别好说。但是有一点要值得一提的就是，黑甲斗的这个腰带呢，也是继承了之前钢斗的优良传统，在底部的水口也是给完全消掉了，这一点是要比红甲斗做得更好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 Dark Capital Zector 的本体啊，整体来说呢，就是之前红色甲斗的换色重涂嘛，左边打1，右边打2，更喜欢哪个配色呢？就在评论或弹幕里面打出来吧。可以看到在底部呢，红甲斗它这里是有银色和黑色的螺丝钉的，但是黑甲斗呢完全采用的是黑色螺丝钉，所以说底部的螺丝钉方面呢，黑甲斗的破绽会稍微大上那么一点。那么其他方面呢都是完全一样的，冲角部分呢也是采用了合金零件，然后后面的这个小翅膀呢也是可以打开的。那值得一提的是，黑甲斗的这个表面的黑色部分的涂装，金属漆的这种效果呢还是很好的。而它这个红色部分呢，也是这种像是朱红色一样的感觉哈。然后呢，它表面也是有点金属漆的，眼睛部分呢是这种蓝色。那么同时呢，可以注意到它的一个音效的玩法也是和红甲斗差不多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。而且你可以发现的是，由于它这个透明件方面，黑甲斗在透明件上的涂装呢，会比红甲斗来的少一点，所以说，他们的这个光效方面呢，我觉得黑甲斗的表现可能会更加优胜一点吧。那么同样的，在未变身状态下呢，如果搬动这个虫角，也会触发 mistake 的音效。那么话不多说，我们来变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黑甲斗的变身音效呢和红甲斗是有点不同的。我们来听一下普通甲斗的这个变身音效。你可以很明显的注意到，黑甲斗呢在变身的结尾会有一段充能的音效，所以说它对于剧中的这个变身音效的还原会更加的完整，这一点呢也是要比红甲斗做得要更好的。然后其他方面的玩法呢都是差不多的。Cast off。中间这个光效确实会更好看，因为它是一个完整的透明件嘛。Rider kick。同时，黑甲斗侧面的腰带扣呢，也是有 Clock Up 音效的。
CloudCap 音效呢，持续的时间也是10秒钟。那么到这里呢，这款 CSM 的黑甲豆就给大家介绍完了。那可以看到整体的玩点呢和之前的红甲豆是差不多的，但是呢，在腰带的水口以及变声音效方面，黑甲豆要做得更好。二者的现货价格都有所炒高，但是黑甲豆始终要比红甲豆便宜那么一点，所以说2选1，如果不是特别在意配色的话，我一定会优先推荐你购买这个黑甲豆的。同时，本期视频点赞过万，下期我们就做 CSM 的地狱兄弟。OK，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，记得关注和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，看完别忘记参与支持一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除了扫描二维码以外呢，我们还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在最下方一栏公众号里呢，输入涛哥测评就可以找到我的微信公众号了。另外，别忘了置顶我的公众号，这样子呢，我每天推送的最新玩具资讯你就不会错过了。玩具资讯哪里找？尽在涛哥公众号，赶快关注起来吧。